这台泡水的车子的发动机啊，刚刚好，它有烧机油1000公里烧一升，所以呢，这次我们拆下来，顺便就给它清理干净，按照烧机油的标准给它杠一套过去，开始。 这款 EA837的后端盖上面的螺丝就全部都是铝制的，所以说有拆下来必须得更换掉。刚推出。凯宴这台泡水车的发动机，我们今天已经大修完成了哈，装车就能启动，对质量哈毫无悬念。变速箱跟分动箱我们最后也是拆解掉清洗了哈，但是有几点要值得注意的就是，像这个连接的铝制螺栓一定要换掉，包含发动机后端盖的小小的铝制螺栓也是要一次性换掉。还有一个是我们一开始以为这个涡轮增压也会进水哦，想倒出水来把这个螺丝拆掉，结果呢连油一滴都没有倒出来，最后我们进行了这个涡轮增压器的加油。